亲爱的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永慧老师。我们的这个公益课，现在已经到了第41期。那我们的这个家庭排毒的公益课程到现在呢，基本上已经经历了，就是我们有努力了有5年了。然后我们的最近大概有2个月、3个月吧，然后我们有。同学们呢，基本上就是排毒的人很少，但是我们的这个公益课呢，还是依然会，就是不断的会讲下去。当我离开曼谷到达清迈的时候呢，曼谷就沦陷了。然后当我们，在清迈呢待到现在。那现在清迈的疫情呢就已经彻底的结束了，就基本上已经结束了，就连续已经有15天没有新的疫情发生，整个清迈呢也就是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总共爆发了有40例。那这40例呢基本上都是外籍人员传过来，他本来的地方本来的泰国人好像还没有这个问题，然后再加上现在清迈的气温特别的高，白天的气温基本上最高可以到达42度，所以因为这个，可能因为这些原因吧，就是疫情它的持续时间很短。那现在我们再出门的话，基本上就已经恢复正常了，但是政府呢，它是。基本上是要5月1号之后呢，它才恢复正常，就是完全的府与府之间呢会彻底的放开。那之前我们本来4月份想要回中国，然后就发现，它府和府之间呢就有关闭，所以你就没有办法离开一个地方，也没有办法去到机场。在这，就是到达清迈来这差不多刚好1个月的时间哈，1个多月的时间。那在这1个多月呢，就是你也已经哪里都去不了了，你想做什么呢，基本上都很困难。就是当你在疫情下，你的内在是平静的，但是你也没办法做到更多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调整生活方式。其实就是最重要的。那然后我就发现，我呢应该是几年前的时候，在我们传播这个泰式排毒传到中国，后来我们直接把它改成了泰式的家庭排毒，就是我们的这个40多期的这个公益排毒课程，它原本就是叫泰式家庭排毒。那我们的这个家庭排毒的这个排毒课程呢？持续到现在就做了5年，而且我们在前3年的时候呢，一直在培养排毒师，在国内有培养很多排毒师，那到现在呢，就是应该说在5年前的时候吧，在开始传播泰式排毒的时候，这个泰式排毒的这个书本呢，就是早就应该把它写出来了，但是我一直呢就处于一种。就是静不下来的这种状态，就是没有办法坐下来认真的去爬格子一样的去写这本书。那当我被就是完全隔离在了清迈的这个地方，它鸟语花香也特别美，那你没有办法出去，你也没有办法回中国，那么在这种情况底下就催生了我觉得刚好有这么一个时间，我觉得实在是太完美了。然后也刚好呢，我就是休息智慧到达了一个比较平静，就是做什么事情不再毛毛躁躁的，然后总是往前跑，就到了这个程度。结果就是一切都刚刚好吧，然后又可以陪我的孩子，因为我有很多年都没有跟他一起生活了，他一直都在外面留学，很小就出来。那我也没办法陪到他，那现在就是又可以陪他，然后又可以写书，所以呢就把泰式排毒的这本
用来公益传播的这本书籍呢，我们就基本上在一个月的时间彻底把它写完了。写完呢，现在我是交给就是工作人员呢，我们是要去做一个。那我们一直以来呢，就是整个泰国阿所村，它的就是我们的这个泰式排毒，它是来源于泰国阿所村的。泰国阿所村呢，它是一个，是咱们的这么一个，是一个佛教团体，南传佛教的一个佛教团体。那所有的使用的，哪怕是医疗手段，或者是使用的，所有的这种食物，还有水呀，各式各样的东西，就各种疗法，它都是完全倾向于自然的。那在整个阿所村呢，其实关于健康呢，并不是我们想象的，就是你来点中成药或者来点大补丸啊，或者是你平时就多吃肉啊，或者是常常炖汤啊，或者就来点当归啊这种药补，其实不是，就是他所讲到的这个健康的观点啊，所谈到的这个健康，其实它是一个体系。在阿所村呢，会谈到关于食物的安全，重点是在安全性。啊，那在这个安全性上面的时候呢，它就不只单单只是说这个食物你要去自然耕种，它同时也有一部分，另外一部分的安全，就是关于这个土壤一定要是健康的。那使用到的这种肥料啊，那当然就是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事情了，就是完全使用天然的。以酵素、以菌种为主，以矿物质，当然都全是天然的这一部分，就取之于土地，用之于土地。那它会进行这种土壤改良，然后会给土地呢，会有一个就是，去把这个土地它的第一是酸碱要调整平衡，然后就它的矿物质和菌种也要调整平衡。这种情况下所得到的食物呢，你才能够称它为一个健康的食物。所以在阿所呢，会谈到健康，它有很多很多的各方面，其中一个方面就是关于这个食物。食物呢，同时也关系着土地和环境的安全。食物呢，很自然的就是延伸到了营养学。那我讲的这些内容呢，会在我们的这个我写的这个泰式排毒的这本书里面，在序言里面呢会给大家讲。因为书里面呢，它只是讲到了全面健康的其中一个方面，就是泰式排毒。那我在序言里面呢，有给大家介绍关于泰国阿所村它的全面健康的观点究竟是什么，就是有讲到更多的内容。当然就是。其中一部分是泰式排毒，它是其中的一个部分，就是我们所获得一个健康。获得健康呢，比如说我们要有呼吸道干净的空气吧，那么我们要有安全的食物。那在阿所呢，就有很多的酵素，那酵素它也是身体所必须的，它是维持身体健康所必须的一个元素，同时呢也会有这个排毒。当然会把这个排毒呢，会放在第一位。如果说你是一个已经有疾病的人，或者是你在外面已经被污染的人，然后你想要来这个地方把自己搞好，那除了一日三餐你要吃得干净、吃得安全，那当然你一定还是要排毒，要把你的身体排干净，然后我们再来进行补养。所以呢，就是排毒会得到一个新的身体，会得到一个干。那同时呢，也会讲到关于这个情绪和休息的这一部分。那情绪呢，这个也有我们的有情绪休息和放松。那这个也是健康里面的很大的一部分。那我们身心是相互作用的如果你的心情不太好，然后你每天有着很大的压力。你比如说在阿所，你还在做义工，比如说你在做义工，那其实你的心里呢，可能还在想着股市，可能还在想着你的
啊，这个月啊，可能你把钱花光了，那接下来下个月要怎么办？可能你就会有各种的压力，或者还会有一些关系上的一些障碍、一些问题、一些情绪上的问题。那它同时也会导致你的这个睡眠会变得不太好，导致你的免疫系统会下降。所以情绪的这部分的管理呢，那当然在泰国阿所城呢，重点就是以佛教的形式。啊，你会看到僧人呢是跟村民是一起住的，住在同一个村落里面，所以叫阿所村。那这些村民呢，他们会去到这个会去就是就像做心理咨询一样，就是你有什么障碍了，你有什么情绪了，村民之间有什么矛盾呢，他们随时都可以马上去找到法师来进行咨询，然后跟法师有一个交流沟通，就这种。情绪的宣泄呢，在阿所其实是很容易，就是因为有修习智慧的人在旁边，他是很容易被带领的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当然你还会要学会自己的放松。那整个这个太医呢，基本上有大部分都聚集在阿所，因为阿所呢，它就有一个目标，它建立的时候。尊者建立的时候就有一个目标，要恢复太草药。那么关于放松的这一部分呢，肯定就会有太医的，比如说大家会知道有这个肌肉放松，除了思想放松以外，有肌肉放松肯定有泰式按摩呀，有泰式的就是这种包括还有金香老师的放松音乐疗法呀，它也是其中的一部分，就是给大家做一个比喻，那就是说。放松其实它有各式各样的方式方法，包括你去劳动，你也会得到放松。你让身体不停的在运动着，在劳累着。当然，我们还有几大点呢，就是全面健康的其他的点，就是你要有运动，你要会休息。那他们的作息时间，这个因为是在一个团体里面，这个关于睡眠啊，他们9点钟。最晚10点基本上就完全熄灯睡觉了，然后也大家的这种就是基本上不看电视的，都是在就是有学生呐、有很多这些村民呐、他们孩子们呢会每天都会自编自导自演，然后会有7点到9点呐、7点到8点呢，他们都会有很多的娱乐活动。那当这些娱乐活动结束之后呢，他们就。非常美好的就会进入到一个有规律的睡眠，然后会在就是大家起床的时间不一样，根据身份不同，3点、4点、5点，一个非常规律的一个时间。然后呢，会有运动。那尊者呢，经常都会带着其他的出家人一起在跑步。那尊者80多岁了，他也在带着大家一起跑步，也在做瑜伽。那其实运动呢。就是大家也会知道，这是全面健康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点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，就是我们土壤有调节 pH 值，那么阿所人也要调节身体的 pH 值。那这个调节使用什么方法呢？一个就是整个阿所人呢完全吃素，这是其中的一个方法。其他的呢，就是他们会使用到。碱性水，碱性水呢，就是你直接用碱性水用来灌肠，或者是直接饮用这个弱碱性的水。这种碱性水都是他们自己制作的，因为在泰国这个地方呢，它是热带，植物呢会非常疯狂的生长。那椰子壳呢，基本上很多人都会觉得这个椰子壳就没用了，但是他们会把它烧成，就积成炭，用很高的温度，把它一直烧成椰子炭之后呢，就可以来制作碱性水，就是非常简单的，它可以经过一些机器，然后呢过滤出干净的水，过滤出这个干净水之后呢，然后再用这个木炭去吸附，再把这个干净的水呢，把它变成碱性水。可以用来灌肠，平时也可以用来喝。那整个阿索人呢，都会使用到这一部分。所以其实健康呢，它是一个非常全面平衡的一个健康观点。
就是它并不是说你单独的去执行排毒就可以解决你所有的健康问题。但是呢，排毒一定是现代疾病的第一步。当你想要得到健康，就是第一步就是排毒，第二步呢就会进行补养。这个补养的方法就是你的空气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你平时喝的酵素会去不断的修复到身体一些很小的问题，那你也会注意你的情绪，你会有运动，你会有好的睡眠，好的休息，然后你有定期的在排毒，你也懂得如何去放松。那么其实它就是你也懂得如何去调节你身体的 pH 值，都是每天都要做的。那当然排毒并不是每天做，它只是常常的意思就是在你需要的时候你做。有的人有疾病，有重大疾病，有可能他就是每个月都要做。那有的人呢，可能就是一年做一次就够了，就是要去找到自己的一个特定的。属于自己的一个规律，完全符合自己的一个规律。那其他的这些健康呢，都是你必须得要有的，就是健康的这个观点，或者是我们所谈到的这些内容，那么你都是要有的。那我们可能有的时候会觉得，哎，我有这个有机的食物吃着，那我就没有问题了，我是很健康的。但其实不是。那你除了这个有机的食物在吃。那你如何去搭配这个食物？你食物搭配的过程当中，它可能还是会有某一些元素是不齐的。这个就延伸到了你日常保健里面是需要有一些营养素的支撑的，就是做个比喻，每一个点呢，它都是非常深入的。比如说我们的空气，那我们的空气是要没有污染的空气，那么你在一个大城市里面，你没办法做到。那么我们怎么办呢？这也是一个比较深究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要在一个有限的环境底下呢，你要去做出你最大的努力，然后来获得对你身体的一个保护。那我们如果谈到酵素或者谈到 pH 值，那你要怎么办呢？怎么去解决它呢？这些呢，它其实一延伸之后呢，都会特别特别的多。那这个其实。也是有一本书的，就是专门谈到这个所有的，就是全面的这个健康观点，谈到所有的，很多很多的点。那这一部分呢，就是我们真的就是没有办法，就是如果把它写成书的话，那我们比如说现在，关于食物，关于自然农耕的书籍呢，我们也在这段时间也差不多做完了。这个呢也是免费的，对外开放的，大家都可以拿到。那音乐疗法呢，我们老早之前呢就有写了一个简约版本，就已经有做好了。那现在开始排毒有了。那我们要如何去学会放松，或者是这个酵素你要怎么办？情绪你要如何啊？酵素你要怎么配？你的情绪要如何去解决？人应该如何去运动？那关于这些所有的点呢？其实你是可以在另外一个排毒里面去享受到的，就是以一种商品服务的形式，在淳朴排毒里面去享受到这个全面健康所有的指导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讲的稍微多一些，谢谢大家的收听，那我们明天后天再来继续，谢谢大家。